迎大家来到肉姐的美食频道。今天我吃的是这些，当当，炸鸡和年糕。这个酱料是酱油的和秘制甜辣的。然后这个是一个樱花的寿司，里边是夹的肉松。然后喝的是这个，冰冰凉凉的，刚从冰箱里拿出来。哇，话不多说了啊，赶紧开动，先把这个年糕吃了。要不然凉了就容易回声。好久都没吃了，只有回玩屋才能吃到的美食。这几个呀？5、6个，有几个？吃酱油的比较多，个人觉得甜辣的没有酱油的蘸料好吃。我这把这小辣人都给吃了，多久没吃炸鸡了？啊，就是这个味儿。鲜嫩的，啊，这个蘸满了已经。自从买了那个模具之后，就没再点过这种外卖，都是自己做。这是他家的招牌，口感甜甜的，鲜鲜的。新鲜的就是里面那个黄瓜的味道，特别爽口，清爽。我本来吧还想煮份面来着，然后没想到这两个外卖是一起到的，是同一个外卖员接的单子，就可能这两家店离得比较近吧，就没来得及煮那个泡面。我先拉倒吧，先吃这些吧。我这次点这个吧，还是第二份0.1元。咋样？
说他那封面吧没有沙拉酱，然后还寻思呢，我娃屋这边暂时没有沙拉酱，不要等收到时候一看那底儿给我撒了。妈，这卷的还肉松挺多呀，给卷的。超厚实，我吃炸鸡吧好像每次点都是这种纯肉的，还点那种啃的。吃贵人吧，超级解馋。粮食拒绝浪费，又是一期光盘视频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